刚才睡觉，刚睡着的时候，我发现我2次在生火，好像是要咳嗽，但是实际上没咳。到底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呃，咳嗽的时候不是先受火嘛？我感觉受火喉咙里，但是好像没有明显的像咳嗽的那个状况。哦，我看到海上一艘船呢，在水里打转呢，打转上面有飞碟，在空中飞碟旋转的时候往下有压下去的力量压下去的力量，所以呢就把那个我腹部往下压了压下。但现在是没办法做因为我往下压的时候，它肚子往下挺起来但睡觉的时候是自然往下压下去，是这么一回事。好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